文秀，也是一名热爱生活的尿毒症女孩。因为我是靠血液透析维持生命的尿毒症女孩，所以我的免疫力不像正常人一样，非常的低。加上我还要经常吃激素和免疫制剂，所以呢，我又感冒了。休息了2-3天，然后把感冒药已经吃上了。嗓子现在就是咳嗽已经没有痰了，但是好像留下了后遗症，就是一到晚上睡觉的时候一躺下，我的嗓子就特别的痒，像有蚂蚁在爬一样，就控制不住的想要咳嗽，所以昨天晚上又没有睡好，一晚上也没有睡觉，就是咳嗽，嗓子特别的痒。但是万幸的是就是没有痰了，因为要是经常吐痰的话，它就可能会是肺炎啊，对吧？就可能要住院了。但是现在就是可能是经常咳嗽的原因，嗓子这儿特别的痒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就是也不敢多喝水。俗话说水是万物之源，水是最健康最有效的药物。感冒发烧了，喝点水，多喝水，是吧？多上厕所，你可能病就好了。但是我们这种尿毒症病人肾脏不工作，排泄不了，所以呢不敢多喝水，只能硬挺着了。但愿自己但愿自己吃几天药赶紧好起来，嗓子不要再这么痒了。我呢又唱了一首歌曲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希望你们能够支持我。虽然唱的不是好听，但是我也是想给自己加油鼓劲儿。心理作用的这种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一首把酒倒满送给大家。虽然说这首歌不是很适合我，但是我特别喜欢这首歌的歌词，就像歌词中说的一样，如果历尽磨难受尽挫折，那么怨天尤人自暴自弃那不是我，请让狂风暴雨来得更猛烈些吧，我会更勇敢坚强地面对一切。如果爱是一杯穿肠的毒药，我喝过；如果情是一汪人世间的浑水，我趟过；如果我的命运注定坎坷，我不会问为什么；如果自暴自弃怨天尤命，那不是我。如果你有一双飞翔的翅膀，还等什么？如果你的泪水已经汇聚成河，你在酿酒吗？如果历经磨难受尽挫折，老天还依然不放过我，那么就让狂风暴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如果历经磨难受尽挫折，老天还依然不放过我，那么就让狂风暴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